是谁掉的车轱辘啊？救援车是你的车轱辘吗？不是我的，你看看我的4个轱辘都在这车上面。哎，光头强是你的车轱辘吗？我根本不用轱辘走道，我用脚走道。哎，救援车是不是你的车轱辘呀？不是我的车轱辘，我虽然少了一颗车轱辘，可是你的车轱辘也太大了。奇怪了，那是谁的车轱辘？哦，原来是我自己的车轱辘呀。